这个呢就是什么？这个是浴液。浴液就是洗身体的喽，洗澡的。琼脂玉液就指了它，滑的。会起泡泡啊！如果你加一点水，会起泡泡的。大家看，大家看，对，棉的，已经起泡了。这是用什么做的？这个就是用这个原皂角，也就是无患子做的。批发去，这个太好了。这能洗衣服还能洗澡啊？这有哪个部分呢？也是用这个果壳的部分。然后这个你如果做浴液，你就要先煮一下了。我们呢就用什么呢？最好你是用淘米水来煮。哦，你刚才闻到那个有一点酸的味啊，那个是淘米水。哦，米就是淘过米的水，然后把它煮开，然后用这个煮进去是吗？不是的，我们把这个果皮啊放在淘米水里面，你最好是把它泡一下啊，泡一下它会更好，然后泡了你就再下锅去煮。煮开了以后马上就关火，然后把这个水滤出来，然后你再加一次水去煮，一共你可以加三次水，把三次水呢放在一起呢，我们再开火呢，就是把这个皂角放在里面烧一下，把它熬得浓浓的，浓浓的以后呢，你就把它过滤出来，过滤出来以后变成这个样子，装在瓶子里头。如果是夏天，大家要注意，一定要放冰箱，因为我们里边放了有淘米水嘛。那要多少原皂角，多少水啊？这个大约是这样子的一个比例啊，比如说你这个是一杯的这个原皂角啊，你只需要放上呢3到4杯的水，然后一共煮三次，最后再把这三次的水你浓缩到自己觉得合适的程度，那一般我就会浓缩到这个样子啊，显得稠稠的就可以了，然后就装到那个沐浴露的瓶子里面。是的，我就是这么做的。夏天放在冰箱里面储存。嗯，那你洗澡的时候会不会很冰啊？用冰的。很爽啊。是这样的，因为我每次都会煮好大一瓶，因为你毕竟要煮半天嘛，我会煮好大一瓶，然后我用小瓶子分装出来，放在那个浴室里面，每次呢用那么一瓶。它只是说不能保存很久，但是你保存一两个星期放在浴室边是没问题的。好，老师，可是洗这个的好处是什么呢？我们干嘛放着那些可以随便买到的不洗去洗这个呢？因为一般我们的浴液其实它是化学成分，就是那个界面活性剂，它洗起来你觉得是很滑滑的，其实那个完全是那个化学成分，对我们身体没什么好处。另外它会加香精啦，加色素啦，对吧？这个呢就是非常天然。另外呢，我就加一个淘米水在里面，因为淘米水里面含有天然的酵素，那个是很护肤的。老师，洗完皮肤会好是吗？洗完了不会有味道吗？刚才您也闻了，就是有一种淡淡的香味，所以洗完早知那身上也是那个味道了。不会，其实洗完以后几乎是没味道的。它对任何皮肤都合适吗？男女老少？基本上是没问题的，都没问题。对，因为它的碱性是非常弱，刚才你试了，你能够感觉得到是吧？对对对，没有任何刺激。它有天然的油脂的。这个真的好像这一片，你看有个印子，就是有点滋润的感觉，没有这边干，这有点神奇哎。好了，我们复习一下做法吧，好不好？把原皂角的果皮加清水下锅煮，水开后马上关火，把水滤出来，再次加水煮，煮三次，最后把三次的水倒在一起，泡一天后用纱布过滤出来，装瓶子。夏天的时候要放在冰箱，注意呢，同样也不要碰到眼睛。